论阴阳如反掌，保定乾坤。刚唱的什么调啊？唐山皮影戏《空城计》。再来一段。那得上支红圈手。接着。先帝爷下南洋，儒家三秦，联动吴灭曹魏。原来吴大队长也是唐山老町人。咋着？你也是？小时候常听我三爷爷唱这个来着。啊，这可真是太巧了。司令部推到，单位多人也多，也没什么机会聊天。没想到在这儿认了老乡，缘分还真奇怪啊。司令部唐山人很多啊，要听的不多。好像就我们两个人。对，过2天出去了，我请大家喝大酒。